美国和日本刚刚升级了防卫指针，日本自卫队更大的角色，您对此有什么看法？我认为应该首先清楚，我们中国是坚定那个和平发展的道路。如果有人歪曲中国的政策，甚至说中国的南中国海，就是东海，构成对别人的威胁，那完全是胡言乱语。中国不威胁任何人，我们和愿意和世界各国共同维护世界和平，共同发展，这样大家对世界各国人民都有利，中国人民的根本利益和世界各国的根本利益都是一致的。最后一个问题，奥巴马说中国在南海上 flexing its muscle， 您对此怎么看？我觉着有的国家连海洋法都没签字，能说这话吗？